最近你会发现汪小菲好像很少出现在直播间了，看看他最近在忙什么。这一段是2026中国餐饮产业节红人面对面的现场专访，能看出一个品牌是怎么一步一步走到今天的，从6年50家直营到近200家加盟店。我们看到的也许是速度，但他聊的却是快与慢的平衡。这背后其实不是流量逻辑，而是一整套关于决策、试错和坚持的思考。这段采访跟大家分享。大家好，这里是2026中国餐饮产业节红人面对面的现场，我是主持人海兰。那么做客本节的嘉宾是北京时通达公司董事长、麻六记品牌创始人汪小菲先生。那么今天我们第一个问题呢，是想问到的刚刚结束的圆桌论坛的议题是餐饮品牌的选择题，快与慢，迫与利。那我们都知道麻六记从2020年创立到现在呢，6年的时间开了50家直营门店，那酸辣粉呢也开了近200家的加盟店。这6年以来，您做过的最快的决定和最慢的坚持分别是什么？我觉得这两个并不冲突。最快的决定就是我们从创业的第一天，一定要坚持产业多元化，不能以单独的这种开店模式为主。毕竟过去20年我们也经历过开到100多家直营店的这样一个经历，所以呢，在做这个品牌的话，一定要有一些创新，奠定了我们现在的发展的模式，就是线下店加上零售板块。零售板块也分线上跟线下，线上就是依托于互联网平台，线下就是我们今年已经铺进了15万个商超网点，这个是我们当时做的最快的一个决定，也是在创办企业的第一天大家的共识。要说最慢坚持，其实就过去30年了麻六记的这个诞生，其实看似是5年6年的时间，但它背后蕴藏着过去30年我们在这个餐饮行业、食品行业的摸爬滚打的经历和过程，所以也有走过很多的这个弯路。我觉得这个麻六记的坚持就是做好我们以四川口味为主的这样一个产品。就是为什么我们在创办麻六记的时候能有这么多的厨师的回归，有这么有底气的人力资源的储备，也是我们的一个过去做企业也好，做团队也好，做管理好的一个坚持吧。小麻六首店开业的时候有提到过一个观点就是这个品牌90%的菜品其实是和麻六记不同的。对。那在川菜这个大品类当中呢，要做出一套和母品牌90%产品线不同，其实还蛮大一个挑战的。那这90%的差异化具体是体现在哪里呢？大家对传统川菜的理解就是大麻大辣的味型，川菜其实是百菜百味，一菜一格，光是它的这个口味菜品就成千上万种，你从里面挑出几十款不一样的菜还是很简单的川菜有国宴级的大菜，也有非常接地气市井的这种川菜，那我们只是给它做了一个选择题。麻六记呢保留了很多传统川菜的这个工艺，比如说麻婆豆腐、鱼香肉丝、回锅肉传统的毛血旺而小麻六呢很多来自于我们上帮菜下帮菜的一种结合，来自于市井街边的一些观察也做了一些比如说内脏类的接地气类的，包括四川本地甜品的创新的一种结合，摆盘上面的一些改变价格上面的调整，以及它选择的不同，都是和麻六记最终营造出来的就餐气氛，通过菜品，通过灯光，通过环境，通过你整个的菜单，最后的就餐气氛和定位人群就会产生一个比较显著的差异。那我们了解到麻六记品牌其实不管是线上还是线下，它的复购率都是很亮眼的，排队也是非常的火热。那您觉得高复购的核心驱动是什么？我们不敢说是很亮眼排队的背后其实也是做了很多的这种努力，比如说菜单的调整，店面环境的这个改造，菜品的摆盘，到我们的餐具的调整，都是在一种默默的过程中去改变的并没有提出 1.0、2.0、3.0 的这种非常具象的这种改变，而是在经营的过程中做了很多的这个调整，保持一个店的新鲜感。我想10年以前一家店存在5年还是属于上升期的，记得当时我们签合同都是10年起步，最少也得7+3。对于企业来讲，就会投入重金去进行装修，做大店大菜单。现在市场变化太快了，竞争也不一样了，创业者的整体素质也不一样了有很多留学生，很多的年轻人，90后甚至2000后都是进入到这个赛道，所以我们要不断去
去改变啊，不断去提升自己啊。王总，您刚刚提到，其实我们有这个基因，是30年来基于我们俏江南时期我们做的餐饮的一些经验。那当时我们做的是高客单价的餐饮，那现在麻六记做的是人均80到90的一个大众的餐饮。那这20多年的创业经历，您觉得您有没有改变一些您对于餐饮这门生意的一个本质的一个认识呢？其实第一个品牌俏从创办的第一天，我们人均消费就是150块钱。其实人均消费并不高。后期呢，由于业绩的考核、硬性指标的考核，另外一种菜系粤菜的增加呢，拉动客单价从100多涨到了300多，导致客流有所流失。当时我就提出建议，我说这比较危险，我们一定要看的是客流啊，这个复购率，而不是只是看客单，这事长不了。就提出了以毛血旺为主的传统川菜的品类的培训。从意识上去固化我们是做川菜的品牌，等于这次麻六记再创业也是吸取了之前的这个教训，就是一定要专注在这个川菜领域，然后呢以客流为这个考核指标，这样的话你未来才是一个正向循环。对食材上面的毛利呢，我们从第一家店开始就不是以它为一个这个衡量的最根本的基础啊，我们甚至会牺牲一部分的毛利，因为早期呢，你的这个租金成本、人力成本并不高，所以呢，这个大家并没有把这2个因素考虑成成本的主要因素，而现在成本的主要因素是来自于昂贵的房租，来自于不断上涨的这个人力成本。所以就是一定要做平效，一定要做人效，我们宁可牺牲一部分毛利，让我们的 CP 值拉满，让复购率增加，让我们的这个排队的频次增加呢，这样的话就能摊薄很多这种固定的费用。那今天最后一个问题想要问汪总的是，对于刚刚来到餐饮行业当中创业的这些创业者来说，你有什么经验可以分享给他们？我一直这么多年的一些这个观察，我觉得术业有专攻，不是说上大本就一定好，上大专也挺好，最起码您毕业以后有工作，成功率也高。尤其在当前我们现在这种社会岗位更加细分的大环境下，我觉得一定是术业有专攻，不懂的行业千万不要轻易去这个踏入进去啊。如果您真的想创业的话，但您没做餐饮，我倒建议您可以选择加盟别人，或者跟别人合作，因为他已经有一套成功的管理体系了，供应链体系，只是需要在店的这个人，所以店长也很重要，只需要在店的人怎么去强化它。我不觉得是创一个品牌，现在去创一个餐厅是一个100%能成功的一件事儿啊。加盟其实也是一件好事，就像刚才我分享的，就是我们唯一不变就是我们做川菜，可是为了拓宽我们的赛道，我们也不排斥去加盟别人的品牌，因为每一个赛道你背后的基因都不一样。如果让我们的厨师今天说你去做一个江西菜，明天您去做这个北京涮羊肉，我想结局是必然失败的，就是成功也要付出很大的这个代价。所以我给各位的建议就是术业有专攻，做自己喜欢的事儿，做自己的擅长的事儿。谢谢王总能够接受我们的采访。